有一种涂料，它可以把水泥地面刷出大理石瓷砖的效果，就这么轻轻一刷，原本脏乱差的地面就能焕发全新色彩。像你家的车位、厂房、自建房翻新都能用这个，而且刷一遍就能成型，都不用专业工人和工具，自己就能披挂。就是这桶环氧彩砂地平漆，水性材料，操作更丝滑，涂刷也更流畅，而且还能自动流平。就这么来回刷2下，就能把原本破旧的水泥地变成大理石质感的地面。关键价格比瓷砖还便宜，心动的家人们，现在翻新瓷砖就是这么简单，都不用花大几千冤枉钱请工人了，你就备上这种3合1地平漆，直接把它往地上一刷，看着和瓷砖一样锃光瓦亮，高级又好看。关键操作贼简单，不用刮腻子，开盖就能刷，女生都能轻松施工。固化之后防滑耐磨，又硬又结实，时间久了也不易开裂褪色。各种楼梯走廊、仓库院子、破裂地面都能用，小黄车里多种颜色可选，快去挑挑吧。